原标题：他扇蒋介石耳光，蒋介石不敢还手。建国后却成为军衔最高的战犯，他扇蒋介石耳光，蒋介石不敢还手。建国后却成为军衔最高的战犯，在川军中，他的资历最老，就连老牌军阀刘湘、杨森这样的人物见到他都要喊一声老师。他原本也有自己的武装力量，可是因为死守北凉军阀，结果被打成了光杆司令，不得已才投靠刘湘，还帮助刘湘称霸四川。此人就是国军第九战区副司令王灵基。王灵基人称王灵官，早年留学日本，受到过专业的军事训练，回国后成为了四川军官学校的教官，是刘湘和杨森等人的老师。袁世凯掌权时期，王灵基极力支持袁世凯，被任命为重庆镇守使。然而袁世凯死后，王灵基也开始倒霉了，无奈之下，王灵基只得投靠之前的学生杨森，当了一个参谋长。后来杨森失权后，王灵基又投靠了另外一个学生刘湘，他积极为刘湘出谋划策，为刘湘称霸四川立下汗马功劳。全面的抗战爆发后，王灵基投靠了国民政府，被蒋介石任命第三十集团军司令，率军入川抵抗日军。说到这里，小编不得不提下王灵基和蒋介石的一段故事。1913年，王灵基当时是重庆镇守使，可谓位高权重。有一天，他来到上海逍遥快活，找了一家当时上海最好的妓院长三堂子。在这个妓院里，王灵基看中了一个姑娘，没想到当时年轻气盛的蒋介石也看中了这个姑娘，两人为此发生了争执。王灵基一怒之下扇了蒋介石两个耳光，当时蒋介石竟然没敢还手。庆幸的是，后来蒋介石发迹了，也没有嫉恨王灵基，依然对他重用，这点也挺难得。1939年，王灵基因功被授予陆军中将军衔，次年再次被授予中将加上将军衔。1945年抗战胜利后，王灵基成为了蒋介石反攻的急先锋，在四川为蒋介石摇旗呐喊，因为表现优异。1946年，王灵基晋升为陆军上将军衔。1949年，蒋介石在大陆已经全面崩溃，四川也岌岌可危，王灵基依然在做最后的努力，坚定实行他的安川计划。然而他没想到解放军进攻的速度如此之快，为了逃跑，他遣散了四川省政府，彻底成为了光杆司令。他本想去台湾，又担心蒋介石责怪他；想要投诚吧，又担心被清算。诚惶诚恐之中，王灵基于1950年伪装成军医逃跑时被抓。王灵基在监狱里是国军战犯中军衔最高的一位，实打实的一位上将。1964年，王灵基被特赦，三年后因病去世，终年84岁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